大家好，来关心天气。今天晚上开始，冷空气就要南下了。那提醒大家，这一波冷空气呢，会是入冬以来目前最强的一波冷空气。不过呢，它还没有达到大陆冷气团等级，但是还是要提醒北部、东半部地区的朋友，还是要穿暖一些了。那从今天晚上开始，温度像溜滑梯似的，一路下滑。但是呢，在星期四的晨间，应该会是这一波最凉的时间点。就先来看一下，在接下来的天气状况上面，从今天晚上开始，星期三到星期四。这两天之后呢，这是这一波冷空气最强的时间了。那主要呢，我们可以看到冷空气一路进来之后，在星期三温度开始下滑，北台湾白天的高温呢掉到大概剩下20度左右，到了星期四午间的高温剩下19度，但是呢晨间的低温就掉到大概剩下17度左右。感受上面最凉的时间点呢，就是在星期三的晚上到星期四晨间这一段时间，北部、东部偏凉，而且呢会有一些迎风面的短暂雨。不过目前看起来这一波的水汽并没有到非常的多，所以呢下雨的部分大概就是北部跟东半部的迎风面了。而从星期五开始，这一波冷空气会逐渐的减弱，水汽也会逐渐的减少，那温度的部分会一路的往上走。星期五的白天呢还稍微凉一些些，但是呢星期六、星期日高温就可以回升到在26度左右。那温度一路回升，但是北部跟东半部地区还是会有一些短暂阵雨，尤其是在东北部地区有些零星阵雨发生的机会。那一直到了下个星期一，另外一波的东北季风又要开始增强了。那在这个时间点呢，午间的高温又调回到大概23、24度左右，这是北台湾的温度哦。那北部跟东半部地区又会有一些的短暂阵雨，高温的部分略微下滑。所以未来一周主要还是看到在星期三、星期四会受到这一波冷空气影响是比较明显的。那先来看一下在卫星云图上面，目前封面云系的位置呢，可以看到这边有些云系正在发展当中，这个就是冷空气的前缘了。那它接下来逐渐的往东边来移动，接下来冷空气就会快速的南下。从色调的强化云图呢，更可以清楚的来看到北方的大片的云带呢，这一波就是现在目前冷空气所在的位置。那它的前缘这边目前发展起来的这些水汽带，接下来持续的往东来移动，加上东北季风送进来之后，对于迎风面就会带来比较明显的降雨了。那我们先来看到未来在降雨趋势方面的部分，整个气象降雨趋势图在星期三的晨间到星期三的白天，随着封面带进来的水汽会有比较明显的降雨出现在基隆北海岸地区。那另外呢，要特别留意的，其实在桃园以北的区块以及呢在宜兰都会有下雨的机会。另外呢，我们可以看到在星期三晨间，新竹、苗栗也会有一些局部短暂阵雨哦。而在东半部，花莲、台东沿海以及屏东、恒春半岛也都有一些阵雨的机会。星期三的中午过后，水汽量会开始逐渐的减少，但是呢，在北部地区还是会有一些零星阵雨，东半部的山区同样也是有些短暂阵雨发展的机会。那接下来水汽是会一路的减少，不过在温度的部分，我们来看一下在这个气温的温度变化上面，星期三到星期四的这段时间，午间的高温刚刚讲到大约在19到20度左右，晨间的低温只有在17度。那这样的一个温度差距，大家要注意到今天北台湾的高温呢还是一样在29、30度，所以这样子的温度降幅你就可以想象10度以上哦。接下来到了星期五、星期六之后，温度开始往上走，星期六日的时候呢，天气状况稳定，那高温的部分北台湾可以回升到26、24度左右，但是在南台湾就比较不受这一波冷空气的影响。我们可以看到高温的部分稍微下滑，但是呢还是有在25、26度左右。那晨间的低温大约在19度左右。这一波冷空气压低了高温，但是晨间低温并没有明显下滑的情况之下，反而呢让它的日夜温差并没有这么的明显哦，大约是在5到6度左右。那午间的温度小幅下滑，到了周末的时候，温度又会上去了，来到26、27度左右，那29度以上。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在接下来的天气状况上面，还是要提醒大家温度上面起起伏伏，接下来冷空气到底怎么走。在星期三，也就是明天的这张地面天气图，可以注意到呢，分裂的高压中心已经从蒙古分出来了，那接下来就会持续的往东移动。这个时间点台湾附近东北季风最强，那在温度的部分刚刚讲到北台湾低温掉到17度左右，另外呢沿海的阵风偏强，尤其在台湾海峡周边海面上的风速都偏高，海面上的浪呢也都有来到3到4米高，所以一定要特别留意海象比较差一些。那在沿海东半部地区、东北部地区都会有一些局部的短暂阵雨。
不过星期三之后呢，整个的高压系统逐渐的往东移，冷空气一路的南下，到了星期四星期五之后，冷空气就会逐渐的减弱，星期六的时候呢，高压已经逐渐出海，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北方还是有另外一个冷空气的系统还在哦。那台湾附近呢，现在看起来整个的高空地区呢还是吹着比较偏东北风，近地面呢冷空气开始逐渐的减弱，但是的温度的部分北台湾就可以回升到大约在26度左右，所以感受上面呢天气状况可以说在星期六的时候就会比较明显的回稳了。不过呢还是要提醒大家，今天晚上到明天晨间的这段时间温度是一路的下滑，星期三星期四温度偏凉，北部东半部地区朋友外出记得穿暖一些，带雨具。来看到各地的详细预测咯，北部地区在今晚到明天清晨晨间的温度呢大约只有在19-20度左右，午间的高温也掉到20度，中部地区阳光还是露脸，高温在24-26度，南台湾高温还是可以来到31度左右，东半部地区迎风面温度也是下滑，花莲宜兰都有阵雨，而在外岛地区温度也是下滑，在马祖偏冷，只有在13-14度。未来一周的天气状况来看到，在星期三星期四星期五持续受到这一波东北季风的影响，在北部跟东半部地区时时凉凉的天气形态，星期日星期一之后另外一波东北季风报道，马祖地区同样降雨的机会也是偏高一些。小叮咛提醒大家两件事情，来看到北部东部有雨，外出记得备雨具，另外温度下滑，外出记得穿暖一些。我是陈根，广告回来请您持续锁定中视新闻。我是陈志根，从踩在风灾的摊方断桥，到卫星云图背后的天气预报，棚内棚外的采访播报经验持续冲击火花，督促我报道真相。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并且开启小铃铛哦。